当遇到所有麻烦时，只有枕边人陪你解决和度过。你的喜怒哀乐他会同你一起经历。也许你们吵过闹过，但荣辱共担，风雨同舟。太多时候你可能忽略了他总是念念不忘朋友的一点好，实际他对你的好和付出几经铺满365个日子。你能读懂他吗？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